愧是小国的后代。是啊，这两对小夫妻真正令人欢喜。娘母亲，这纯扬州的花园是我丁府，是又宽敞又气派，还是到我家颐养天年嘛。对，您二老一定要到我家来，我管保您二老是一团和气，二龙腾飞，三阳开泰，四季平安，五福临门，六六大顺，七星高照，八面威风，九九康泰，十全十美呀！岳父岳母常言道，长须知同长子，力挺二老长治佛上的才是啊！还是到我家来。到我家来，到我家来，哎呀，你们的孝心为父尽之，待为父告老还乡之后再做商议。母亲，从小到大，您最宠爱于我了。若是不到我家，女儿是绝不依从的。哎呀，真正把你宠坏了啊！好了，你们且到花厅用茶去吧。喂，小姐姑爷随我来。老爷，你看我们四个女儿具有孝心，四位女婿有似亲生，从今以后，你我可以安度晚景了。是啊，只等一年三春前来，阖家也就团圆了。多他不多，少他不少，我有4个亲女儿就够了哦。夫人不可如此啊！启禀老爷夫人，三小姐、三姑爷拜寿来了。他们带来什么寿礼？一双空手。这个被你收养的野丫头，嫁了一个穷书生，流落天涯，她来则甚。夫人既来拜寿，可谓知礼也。好了，快唤他们进来。是，有请三小姐、三姑爷。星夜奸臣拜寿诞，两手空空心难啊！岳父岳母在上，常去大礼，拜至寿诞。你快起来！夫君，你们从何处而来？这一向家境如何啊？岳父岳母。
为你们俩拜寿拜寿，一双同手，成火体统。爹爹母亲呐！夫人，为何不让他们一同日行啊？哎呀，老爷，他们是上不了台面，此事不妥吧？好了好了，吩咐奏乐开宴。
上圣人有语：陋室当漂，有损不及，回也不见其落也。还说三姑爷，您这样直呼这言，我哪懂啊？翠云，这两句诗是圣人弟子名唤颜回，他铸的是破房子，用的是破篮子，时常还要磨肚子，和他有诗为伴，依然十分欢悦。我们这里有你翠云照应，胜过那颜回10倍呀！我胜他10倍呀！姑爷说的可真好。您三小姐这双寿鞋做好了。瑞玉，你来看，这是姑妹母亲不绣的花样，可真好看呐。姐妹们，快买！哎呀，快来！小莲，什么事啊？去看看那穷姑爷长什么样。走。
只是日记久留无益，不日即早，离此是非之地。娘子，本人也不愿既是岳父家中，只为敬仰义父堂弟，养继身叔父，使他痛恨严嵩专权，就有除奸之意。稍时岳父下朝回府，我呈上实信，请岳父转告杨继身叔父，你我二人便可回南京去了。官人既立志为民除害，妾身无不依从。娘子，
春，本年你父亲穷途落魄，好已留在府中，你怎敢得罪贵客，还不向前赔礼？母亲，你略朝那身世，乃是二姐。不多母亲，蒙过翠玉病。母亲，这分明是行您偏心，错怪了。岳母，小婿告辞了。贤婿，贤婿，此事由我做主。是。奴才，你该是怨我错怪了我。女儿无有，那是怨我偏心。女儿不敢。哼，此事若不赔礼，便为不孝，休想留在府中。我夫妻一片诚心，奈何寿诞三春，他为甘之守下，数夜未眠，千真万险，只为打报岳父当年收留养育之恩。我夫妻不求攀龙附凤，也不必两人比膝。无需岳母催促，稍时岳父下朝回府，我呈上诗信，即可就走。你这个穷士绅，实话特意无礼，不用等老爷你们速速离去。母亲，三春，老身再也不愿见到你这无礼之女。从今以后，你我一刀两断。娘子，我们回南京去吧。三妹夫，大姐，此事委屈了你们，只是你二人囊中空空，怎好赶路？待为姐回访，细细盘缠，再走不成。姐。官人，你怎不与我商量？你好不糊涂，怎敢违抗无义，结其阴凉？走，官人。快走！大姐，大我们回去吧。
此多谢翠云。翠云，我这里有诗信一封，烦劳交与我岳父。娘子，我们走吧。且慢，为防旁人议论，你们还是随我去走边门吧。
是快走的好门。兄弟，我们一块走吧。不，岳父，不要连累了你们，你们走吧，岳父。走吧。儿啊，快起来！此地不可久留，你们也回去吧，回去吧，回去吧。家人收拾行装。三春银龙还在后院，叫他们帮忙打点呐。这个不孝之人顶撞于我，被我怎样赶走了。你呀！启禀老爷，这是三姑爷留下的书信。哦，带我看看。是他骂我。不要小看你了，信上言道：人不伤户，户必伤人。叫我安
至极深之间，日今来不及了啊！杨靖康全家听旨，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杨靖神诬告严肃丞相，罪大弥天，本当就处全中。杨靖康平日谨慎忠厚，从宽发落，即日起学之为明朝末家产，支持京都，接旨。谢之龙啊！
刚从南京而回，回家。未及归家。好，你未及归家，那我到何处？暂不能相告。大姐夫，二妹夫，大姐夫，与兄久赴南京，恩特言相巡守江南，要把杨继生的亲友一一查问。咱们两家不会出什么篓子吧？与兄得知那言相广赏祭祀，我若能孝敬言相文银万两，便可认作义父。这点血本值得花。好，这封百人使帖，各速速许你代理。好，咱们去至书房。请。又不是外人。老爷夫人，小姐时常思念二老，茶饭不思，两眼红肿，真的罪过呀！哎，为了弟弟母亲。
为父如今两手空空，身无长物了。你的此话何意呀？世上将我学之为民，朝谋家产，哪里来的什么无间香哦？是啊，就连这身心衣衫，也是在尚书府内你大姐与我们换上的。菲利夫人，一切都准备好了。儿啊，你为何发怒啊？这位丫头不听使唤，真的叫人生气。你的母亲，您坐，我去就来。老爷夫人，你们看见了没有？看见什么？二小姐听了老爷的真情话，脸色都变了。你家二小姐从小就是这样喜怒无常、失去人性的。二小姐没有大小姐厚道。老爷夫人，我还是去请大小姐前来，再做商议吧。慢着，夏莲，你要做什么？当初你这个贱人，仗着老夫人宠荣于你，你打了我一巴掌，我忍气吞声。今儿个你东家失势了，这一巴掌我要大还。夏莲，你敢？哼，有什么不敢？翠玉，大胆！老爷夫人，翠云爱大事小，只怕你们在这里容不得了。我还是去请大小姐前来接你们回去吧。翠玉，夫人，我看翠云言之有理呀。儿啊，爹爹，为父饿了，快带为父和花厅赴宴去吧。爹爹，此事不巧了。我也不巧，有个女婿叶了扬州城里的富商巨贾，在荷花厅饮酒请客呢。那也无妨，临声宴席也就是了。是啊，自己爹娘不是外人，随便胡吃都可以用饭。对，母亲说的对，自己爹娘不是外人，随便何处都可以。夏莲小姐，不对老爷夫人到厨房用膳去吧。两位老人家一定是饿坏了，到厨房用膳去吧。好，夫人，我们有这样的孝顺女儿，今天我儿老倒要尝尝这锅鱼圆道。走。五个女儿，为什么要我一人独担？没有
认错，日不然送之公衙，告你忤逆不孝，你与我跪下！你老东西，你尽管去告。知府县太是我的把兄弟，只要我一句话，拿你们个敲诈勒索之罪。老爷，爹爹母亲随女儿回去吧。官人，你不来问我，怎看擅自收留他们？官人，他们是我亲生爹娘啊！哼，在家从父，你要听命于他，朕持家从父，你就该听从你丈夫老爷的才是。你与我回府，官人，你与我走。
看点头黑派胡言乱讲，那言笑乃是朝中大大的忠良，杨继生方藏苦心，败坏朝纲，一副先天气馁，若将他收下，是必遭祸殃。也罢，我劝奉送满银50两，以妇女所诀别，天各一方。好，我也出50两，可算仁至义尽了。亦不用回家去拿，二妹谢过一哟。下联区区100两银子，为这两套衣服，我当衣服，我大姐夫府中盖的何等衣装，我们丁府也给何等衣装？不用了，夫人，我们把这衣裳脱下来，这是自祖父的东西，我们用它不着，用它不着。你的母亲只叫女儿如何是事到如今，还港口之狂言，一块许过走。儿啊！儿啊，天无绝人之路，他日定能相见。一块许过走。哦，你只因下死心，经得我恩抗流，倾家得罪，天下后放之丢官，死人不求。今日我回复走，言上存心到杭州，不藏罪非小，大祸要我临头，这大祸要临头。来人呐！
唤普陀山回来了。回来了。儿啊，为父不在家中，可有客人前来？爹爹，昨日傍晚风雨交加，岳父岳母来到府中，衣衫褴褛，浑身湿透，身旁只有丫鬟翠玉相伴。哎呀，果然是他，果然是他。他还讲些什么？岳父罢之抄家，先到扬州投奔，谁知大贼仗投靠严嵩，人在作父，二贼仗是拒不收留，可怜二老无家可归，历经千辛万苦来到杭州，孩儿做之留在府中，正在后堂与母亲叙话。你怎敢如此大胆？爹爹，你们看看这封诗信吧。这是大贼仗的诗信呐！是啊，那于志云奉燕相之命来到杭州，下旨警示于我，收留罪官，变为同党。你们还是叫你那岳父岳母悄悄地离去吧。爹爹，岳父与你同窗好友，又结为亲家，怎能薄情直走啊？有得多言。爹爹，不可如此无情呐！是啊，跪下。来了，婆婆，哎，你们为何跪在这儿啊？母亲，爹爹正为孩儿收留岳父岳母，大发雷霆，爹爹要将岳父岳母支持府门。什么？你这个老头子！婆婆做主，我要急，凡事有我。夫人，此事非同小可吧？什么大不了的事儿啊？起来，都起来！多谢母亲。喜得亲家远道而来，文华，快去请亲家公、亲家母出来，咱们喝杯团圆酒。是啊，哎呦，老爷，你吓了我一跳！哎呀，夫人呐，你可知闭门家中坐，祸从天上来？那杨继康乃无相之人，岂可轻易留在府中啊？什么？亲家上门是不祥之人，留他不得，还要整出府门。老爷，你此番有普陀山，不善心哟。我已见得良心跌落，被野狗吃掉了哟。认你呀，老爷呀！你们是
真是难为你们了。真是苦煞亲家了，老爷难道就无有办法可想？这办法倒有一个，快讲来！亲家的大女婿于志云一半言相为义父，我陪亲家前去请他想个办法。尊亲家，我宁可一死，也绝不去求那人则作父的东西。告辞了。养大了我女儿，是举成家，刚老还乡，不想寄生堂的冬吃严嵩，我也受此牵连。世上叫我只去了京城，如今只剩下这2条老命。投奔亲生女儿，万不想是亲生不认，敢吃门的枪。今日又受此礼遇，之恨我不日今生奉告结良，弄之奸党，恨之恨我未能一腔热血抛洒茶碗汤。老爷，夫人，我们不要再哀求他们。大清京城纵然是千难万苦，万苦千难，也要将这鬼门关来闯上一闯，也绝不与那趋炎附势的小人一人挡。
翠云，我们走。不能相从，若被前党看到，要生是非的。亲家，亲家！300两银子给亲家做盘缠，亲家呢？亲家呢？你俺走远了。啊！你这个死老头子！
叫我如何是好？小娘子，前来饮姜茶。小娘子，前来饮姜茶。小娘子，前来饮姜茶。我名赵世龙，这是哪里？此乃南京城外梅花山边赵家集我嫂嫂的住处。我因何在此？是你当我路旁，使我搀扶于你至此。老爷夫人还等我回去告辞。是。小娘子，小娘子，小娘子，不要紧吧？他怎么知道是你？三斤的小青子。这是不是那个三小姐的丈夫？小娘子，看你衣衫单薄，面容憔悴，到我路旁必有一情。实将实来，小生若能相聚，也为托举。人也难言悲怆，看透世态炎凉，只为严嵩太中了。小生愿闻其详。老爷血脂流浪，感冒千里风霜，情深不忍受情了。叫人怒满胸膛。那流落一下，难耐怒我几场，只怕一命负亡。铁石人儿也心伤。
小心，夫人小心了。老爷，这南京城冷得很呐。夫人，你要保重了。我们再往那乡去看看呐。好，走。
想把如今不知往哪里去了。崔人在我家中，请你的母亲随你儿回家。好，回家。我们回家，好，我们回家。我们怎能
夫人。夫人是金三妹夫邹银龙，斗桃银松，官拜刑部尚书之职，遭岳丈官复原职，发还家产，真是可惜，可贺呀！哎呀，我虽可知，信息还是你杨家的女婿呀。夫人，此番前来，一来为与娘子破镜重圆，二来为了亲之岳母刘氏大寿。谁听你花言巧语，快与我出去！哎呀，夫人，替我美言几句吧，替我美言几句吧，替我美言几句吧。走。有请，是有请。今日到此有何见教？专程前来为亲家拜寿的。哎呀呀！当年我飘落四方，无人收留，今日亲家特来拜寿，叫我好不惭愧呀！哎呦，亲家，我这个老头子是无有脸面前来拜寿的，今儿个是我硬把他拿来给您赔礼道歉。
想当年我为计奸党，冷落了二位亲家，都有特罪呀！看在亲家母的份上，不怪呀，不怪呀。我们还是要好亲家。好呀！请至花厅用茶去吧。有请。我们是来给岳母大人拜寿的。哼，哪个是你的岳母？爹爹，我是你的亲生女儿，亲生女儿啊！双桃，不孝女。不平，唐头马新年，母亲之恩修多年，养之恩情深，俺的本心一问。府里堂前，姐夫。有钱。金榜花烛喜成双。